好，我们现在给大家介绍一下如何使用熊猫数控机做钥匙全丢的查询。首先呢，我们要先连接好我们的设备啊，开启蓝牙，允许。好，连接我们的熊猫数控机。好，如果说我们购买的新车辆的话，那么车上面的话一般会带有这种铁牌编码啊，铁牌编码或者说是这种条形码啊。有部分车的锁头子上面，就是说车门锁或点火锁，它这上面也会有这个上面的编码数字43304。你看，这是同一套车43304。那么这个铁牌子上面呢也是43304，那么它是同一个车上面的。那么有一些车呢还可以通过车架号码去把这个编码查下来，比如说是起亚、现代、标致、雪铁龙，还有一些车辆呢，比如说是别克荣誉、赛欧、欧宝，可以从它的防盗数据里面也可以计算出来它的这个就是齿形编码。当我们计算完齿形编码之后的话，我们就可以输入到我们的手机 APP 里面，对这个钥匙的齿形进行解析，我们就不需要去开门锁，或者说是不需要去拆锁的，就可以把这把钥匙配出来。那么具体操作呢，我们就说连接好这个熊猫之后，点击全丢查询，然后找到丰田，丰田呢，看这上面会有一个是让你输入这个齿形的上面的代码。那么你看，我们输入这个43304啊，43304，有的可以通过付费查询出来的43304，我们点击查询啊。这个是提示是需要积分，如果说你今天已经查询过了，那么我们就需要使用积分去查询啊。我们现在呢在登录上就说是登录上我们的用户名啊，我们看积分是够的，然后我们再切到这个熊猫的数控机里面啊。好，进去之后我们点击全丢查询丰田，咱们再来一次啊，点击丰田，我们是43304，点击查询。好，本次查询要扣除100积分，查询结果1个月之内有效。这因为我们刚才就是在拍摄视频中就已经查询过一次，他现在要扣我100积分，我们点击是啊，开始查询。切割前，好，请确认切割信息是否正确。这时候呢，信息已经查询出来了，我们对比一下啊。看查询出来的齿形和这个完全是一样。那么如果说在全丢情况下，我们就可以利用我们这个全丢查询，用手牌来就说输入它的齿形代码，进行机械钥匙的加工，不需要打开车门，也不需要去拆卸锁，只要有了这个齿形代码就可以。通常情况下，每天可以免费查询一次。如果说超过这一次查询呢，那么就像我刚才，它需要扣除100积分。正常情况来说，就一天做一个全丢已经是足够了。如果说你有更多的生意的话，那么用上3、4个子机，那么这100积分就又有了，也就相当于免费的去操作。它对这个全丢查询每天是有限制的，但是对于钥匙添加、直接复制钥匙、直接读齿，或者说直接手工输入这号码是没有限制的。这就是使用手机 APP 连接咱们的熊猫数控机如何进行钥匙全丢的齿号查询的方法。